我想从两个照理说不该同时存在的数字开始。第一个，每100万个资源的成本，1年之内下降了大约 67%， 从18块4毛掉到6块07分。第二个，在差不多同一段时间里，一家企业平均1年花在人工智慧上的预算，从120万美元涨到了700万，大约是 5.8 倍。单价砍掉2/3，总支出却涨了将近6倍。如果你觉得这哪里怪怪的，很好，这一集讲的就是那个怪怪的感觉。因为这个解释其实一点都不新，它在1865年就被写下来了。而当你看懂它，7月股市炒的那整场架，突然就变得合理很多。先把数字讲清楚，因为很多人会假设其中一个一定是错的。它们两个都是对的，只是在量不同的东西。第一个量的是价格，你为每一单位的思考付多少钱。这个数字崩掉了，而且还在继续崩，因为晶片更好，模型架构更好，加上竞争非常激烈。第二个量的是用量，你实际上买了多少单位。而这个数字爆炸了，爆炸的速度远远快过价格下降的速度。所以诚实的说法是，没有人的人工智慧变贵了，是每个人的人工智慧被用的多太多了。而且第二个效应比第一个大得多。这就带出一个很明显的问题，到底是被拿去多做了什么？真正的答案就在那里。这个数字解释了一切。微软研究院今年给出了一个具体的量，完成同样一件事，一个代理式的工作流，消耗的资源量大约是单纯聊天的1000倍。为什么是1000倍？因为聊天是一问一答，而代理是一整套流程。他要拆解任务，挑选工具，呼叫检索系统，把脉络交给子代理。然后他要验证输出，失败了就重试，还是卡住就升级到更强的模型，最后把所有东西组装成一个答案。上面每一个步骤都是一次独立的推论，而每一次推论都会重新读一遍脉络，重新吐出资源。你看到的是一个任务，被计费的却是好几百次来回。所以这个产业不只是变移了，它同时改变了自己在做什么。而他现在做的这件新的事，比旧的那件事胃口大太多了。这个模式有一个名字，而且已经160岁了。1865年，一位英国经济学家威廉·斯坦利·杰文斯注意到关于煤炭的一件怪事。詹姆斯·瓦特大幅改良了蒸汽机，同样一块煤，现在能做多得多的工。所有人都以为英国因此会烧比较少的煤，结果完全相反，全国的煤炭消耗量暴增。因为当蒸汽动力变便宜之后，那些原本负担不起的用途，突然全都划得来了，工厂、矿场、铁路、轮船。这就是杰文斯悖论，让一项资源使用起来更有效率，通常会让它的总使用量上升，而不是下降。把煤换成算力，把1865换成2026，你会得到一模一样的故事。更便宜的思考，没有让思考的需求变少，它让一整类的工作第一次值得被自动化。现在把这件事带回7月，因为它把那场崩盘解释的比我读过的任何说法都好。市场的恐惧大概是这样，如果人工智慧的价格一直崩，那一座5000亿美元的资料中心到底要怎么回本？表面上，这听起来非常致命。但杰文斯告诉我们，这个前提是错的。价格下降不会缩小对算力的需求，历史上它会扩大需求，而且扩大的比降价还快。这正好解释了为什么台积电敢把全年展望上修到超过40%，也解释了为什么 Azure 的成长还能加速到 43%。所以市场错了一半，但也只错一半，因为底下确实藏着一个真的风险，只是它是另一个问题。真正的问题不是需求存不存在，而是你自己的用量成长，
追不追得上你自己的支出。微软通过了这个测验，单日大涨 15.5%， Meta 没通过，自由现金流暴跌 91%， 当天下跌 8%。 把这件事变成对你有用的东西，而不只是对基金经理人有用。4个实务上的提醒。第一，不要再看每个字元多少钱，那是被引用最多但最没用的数字。真正重要的是完成一件事要花多少，因为一个任务可能触发好几百次推论。第二，账单变贵不会自动就是坏消息。如果你的支出翻倍，是因为你把原本要3个人做的事自动化了，那是赚到。问题从来不是账单本身，而是那些多花的钱换到了什么。第三，知道爆炸点在哪。单纯的聊天又便宜又好预测，代理才是成本会失控的地方。所以在导入代理之前，要顾的是重试跟来回的次数，不能只算一切顺利的那条路。第四，也是让最多人吃亏的那一个，不要为了等降价而不开始。价格一定会降，但省下来的钱会被你接着想做的新事情吃掉。等待通常只是换到一个比较晚的起点，而不是比较便宜的起点。总结一下，资源价格下降 67%， 企业的人工智慧预算涨了将近6倍，而且2件事都是真的。代理式的工作流消耗的资源大约是聊天的1000倍，钱就是花在那里。杰文斯在1865年就从煤炭看到了这件事。效率不会降低总消耗，它会解锁那些以前不划算的用途。所以，便宜的人工智慧会杀死资料中心生意，这个恐惧，历史站在它的对立面。真正的考题从来不是需求，而是每一家公司的用量成长，追不追得上它自己的支出。盯那个，不要盯价目表。以上是 AI 每日新闻，我们下次见。